化简 x 平方加 x 减2分之 x 平方加 2x 减3去乘上呢 x 平方减 4x 加3分之 x 平方减 2x 加1。好，那我们观看这个题目呢，你就可以发现分子分母分子分母都是一个二次的，好的，二次的多项式。那我们把这二次的多项式呢全部拆开，拆开变成为一次的因式。好，那等一下呢就可以把它约分化简。好，所以我们呢把第一个多项式第一个分式呢，我们把它分子分母都做因式分解。分母的地方 x 平方加 x 减2，我们可以因式分解变成 x 减1乘上 x 加2。好，那分子的地方呢就可以写成 x 减1乘上 x 加3。好，那第二个部分的分母呢，好，这边呢我们就把它分解成 x 减1乘上 x 减3。好，分子的地方呢是 x 减1乘 x 减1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来约分了。这边 x 减 1x 减1约掉， x 减1跟 x 减1约掉。好，那还有什么可以约的？没有了，所以呢我们就只剩下的选择就是把它乘开。好，所以分母的地方呢就是 x 加2乘上 x 减3，分子的地方呢是 x 加3乘上 x 减1。好，那我们把它乘开， x 平方减 3x 加 2x， 所以就是减 x， 加2乘上负 3， 所以就变成负 6。 好，分子的地方呢 x 平方，好，加 3x 减一个 x， 所以就是加 2x， 再来加3乘上减1，所以是减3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的答案了。